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我们可洛伊的一款车削多功能3合1刀，一刀三用，外径、钻孔、扩孔、端面精粗一体多功能刀，满足于各类特殊工件的加工需求，特别是在复杂工艺情况下，刀位不足而产生的问题，可以省下2个刀位，减少换刀次数，大大缩短了生产节拍，从而满足生产的高效需求。这款采用独特的双内冷孔技术，有效冲洗出铁屑，防止卡刀现象，以及高压冲洗刀尖，降低加工产生的高温，更能提高刀具的使用寿命，更大更顺滑的溶屑槽设计，优秀的排屑和刀具寿命，大大的帮我们节省了刀具成本，从而提升了生产的效率。